哎，哎，这条行啊，兄弟们，这条行。哎呀，这条是今天最大的了，上鱼了！我这跑过去拿瓶水。哎呀，别想了，别想了，马上来了。今天上午呢，我们一直在连杆，我还以为下午没口了，拿瓶水，这天他又拽跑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别着急，跑不掉。好嘞，那已经中了啊。他这种方法的被动刺鱼，他就不容易跑。哎，我们把泄力调一下。哎呀，裤钓还是抛竿，果然是最舒服的。哎，今天那护里已经装了7、8个了吧？我们把它慢慢搂回来，这不得跑多远了都。一般咱玩抛竿的线用到6号、8号就足够了。收线的时候，整个这个鱼线和鱼之间呢，不能有这个空闲。收线的时候啊，会往前送杆子。哎，这条还可以，感觉，但应该不大。过瘾，但是这的确是个体力活。鱼钓到连杆呢，也是一种痛苦。有很多钓友给我发信息，说这个远头竿还有没有货了？这开沃了，双11之间全都被清空了。已经没有了啊！我现在手里有几根孤品，也有自个儿用的。准备抄网，看着啊，这个嘴上的球还在呢。正下钩。哎呀，有劲儿！越到跟前的时候，我们泄力啊越稍微松一点，防止它看到人以后害怕，呜就窜了。草鱼，草鱼，这条大一点。看它球还在嘴里呢，就在那抄啊，我会领过去的。不，就在那边。看到吧？就这一下回头，鱼坏，知道吧？鬼得很。那这不是用手护着背啊！你发现它跑出，啪把手一松，这小细节啊。为什么用大轮子啊？对不对？咱们收线快，看一转，歘就回来了，歘就回来了。准备啊！别把抄网放里边，哎，漂亮，好，扔到拖过来，扔到床上。啊，哦，钩子挂上了，把一护拽上点，轻轻拽，轻轻拽，我钩子还能用呢。对，这就是一看就新手，抬过来，抬起来，抬起来。这条是今天上的最大的，来拿杆儿，给你们看看啊，兄弟们，你看它护里全是鱼，看了吧？正下嘴唇。能不能看得见啊？看见了吗？下嘴唇，小球还可以用啊，这个不影响，继续使用。草鱼不错吧？这是我们正常的那个内连前导。好嘞，排气儿呢？再钩子啊！这种属于被动刺鱼，它吸了这个球啊，这个钩子。直接就给它下水钩住了，钩住的角度问题，看见没？可以啊，没问题。展示一下，哦嘿，啊，这是今天上的最大的一条，最大的一条，不错。哦，天天下雨，下个不停。咱也不知道这是怎么了。这个种完鱼以后啊，这个铅就开始滑动了。
所以说我们这个环卡在里边是不会卡死的，知道吧？看这个球，这个挡棒已经穿出来了，我们给它挡棒找出来，再往外搂一搂，还可以继续用。这个角度啊一定要调好啊，角度一定要调好。钩子是裸在外边的，这钩子非常锋利，鱼吸的时候钩子就进嘴了，所以说它会中下嘴唇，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原理。OK， 我们给它送进去。这个时候呢，就要用到船。哎，上窝料，上窝料，看还热乎的啊。放到后面。好嘞，走吧。好，跑这里来对到我们的标点，往前跑60米，马上到地方了啊！9米多深，接近10米，开仓，放凉。其实这种玩法呢非常休闲。换上抛竿以后就开始连竿了。上午这2根竿都只能用1根竿打不下去的。狂连，晚上我们看看渔获啊。OK， 累屁了，兄弟们。说心里话啊，这个心脏啊，今天早上不是很舒服。那个可能这2天熬夜熬的，剪视频呢，剪的也是乱七八糟。希望你们能喜欢吧，啊，希望你们能喜欢。但是这种真实的野钓就是这样，你没办法，所有东西都要自己弄。我领我那个兄弟吧，他不是特别会，但是也帮了我很多忙。哎呀，上鱼了，上鱼了！哎呀，就是这么快，咋整啊？啊，兄弟们，怎么办？打不打？嘿嘿，啊，打不打？打的时候啊，关上。哎呀，哦，压到哪儿了？压到我报警器了。哎呀，又上了。每次这个卸力一定要自己有数，玩轮子的杆子就是这样的，一定要有数。哎呀，哎呀。这条鱼不对呀，啊，不对，这条鱼不走道呢，啊，很闷，兄弟们，力量非常的闷，不出水。我这6号钩，我得慢点。哎，哎，这条行啊，兄弟们，这条行。如果不是刮到障碍了，这条行啊。赶紧上这边来，慢慢玩。哎呀，吐泡泡了，什么鱼啊这是？为什么不出？哦，草鱼，草鱼，草鱼。我以为多大呢？为什么这么重啊？这条鱼很重啊！这条鱼非常的闷，力量。会不会超越今天最大的那一条？这条鱼根本不跑。喏，这条还可以哦。哦，草鱼，跑吧。这个水清啊，这鱼就是有劲儿啊，啊，还好吃。哎呀，如果二师兄能天天过来陪我一下就好了。这家伙也不来，你看，每一条鱼嘴上都带个球回来的，所以我们这个球是反复用。捞，操鱼它就是个捞鱼的过程，非常完美。提着走，提起来啊，
哎呀，这条是今天最大的了，丁爽，对吧？这条绝对是今天最大的了，但不一定啊，它还没到晚上，没到结束。你看，越来越像样了啊！哎，我得拍张照，一会儿拿手机给我拍张照啊。拿手机。哎呀，又叫回来是吧？又排气了。啊，排气了。把钩子摘掉，钩子摘掉，看看这小球，这就刚才咱们种鱼的那个，检查一下，啊，钩子也没问题。一会儿啊，我们继续给它打下去。嘿嘿嘿。等会儿，我把草网拿走。哎，这是下午啊，兄弟们。上午呢都是直播的时候你们看的那送那些鱼，这是下午开始上的，因为上午咱也没来得及拍。反正就这种草鱼这么大的，我们今天啊钓到了连竿，这是我们第3天的情况，可以啊，不错，越来越大了啊，越来越大了。兄弟们，给你们看看今天钓的鱼啊！哎呀，小鱼都被大鱼砸死了。就不倒出来了。哎，这是今天的鱼货，你赶紧放进去吧，一会儿就折腾死了，明天吃不到新鲜的了。今天我们就收竿了啊，兄弟们，鱼货也看完了，饭也吃了，哎，早点休息，明天继续。嘿嘿，哎，不错。